破户穴出自针灸甲乙经，是足太阳膀胱经的穴位。破，肺之经也，气也；户，出入的门户也。该穴名意指本穴出入的气血为来自肺脏的阳热之气。本穴物质和肺腧穴一样，皆为来自肺脏的外输之气，但因本穴与肺腧穴相比，处于更外更高处，气血物质为比肺腧穴更为干燥的阳热之气，属于肺之精气，故名。破户穴在肺腧穴旁边，根据中医经脉所过，主治所及的循经取穴规律，决定了破户穴可以治疗各种肺脏疾病，尤其是对于咳嗽、气喘等症状具有良好的效果。接下来，我们就来说说这缓解咳嗽、气喘之法，刺激破户穴。破户穴位于背部，取穴时低头，这时会发现颈背部交界处椎骨有一高凸，这是第七颈椎。向下3个椎骨是第3胸椎，其脊突下旁开大约4横指3寸处即是取穴部位。刺激破户穴可以采用点按的方法，拇指或食指按在破户穴的位置，这时可感到穴位处有酸胀痛感，逐渐用力深按，保持5到6秒，然后松开，一压一松为一个循环。点按破户穴5到10分钟。也可以采用按揉的方法刺激破户穴，以大拇指按压在破户穴，力度以感酸痛为宜，以穴位为中心，顺时针方向进行旋转按揉，按揉5到10分钟。还可以采用艾灸的方法刺激破户穴，可以使用温和灸的方法，将艾条点燃，对准破户穴，距离皮肤表面约2到3厘米，以穴位处皮肤感觉温和但无灼痛感为宜，每次可艾灸10到15分钟。也可以采用雀啄灸的方法，将点燃的艾条对准破户穴，采用类似小鸟啄食的动作，一起一落，忽近忽远进行施灸，以皮肤温热潮红为度，一般每次艾灸10到15分钟左右。拔罐的方法同样适用于刺激破户穴。这种方法对于刺激破户穴功效尤为显著，一般留罐10到15分钟后即可起罐。还可以采用刮痧的方法刺激破户穴。手握刮痧板，以刮痧板的薄边对掌心，后边为着力点，在破户穴的位置由上向下单向重复连续地刮，施力之轻重以出痧为度。总之，破户穴对于咳嗽、气喘等症状
有着很好的疗效。如果有这方面的问题，您可以经常刺激一下破户穴，会有不错的效果。这正是伊人归阁梳红妆，巧木盼兮月已垂。梨花带雨明眸泪，相思始急君未归。气若游丝诉不止，娇喘依依惹怜回。破户穴藏费精气，了却咳唤速成飞。更多养生知识，扫一扫屏幕上的二维码，您就知道。